终于把困扰未来车友很久的这个问题解决了。只要你开的是蔚来汽车，无论哪款车型，一定会吐槽的问题，就是每次解开安全带卡扣时，不能听见哐当一声撞击。由于我们安全带卡扣和 B 柱这里都是硬塑料的，时间长了，这里就会有很多擦不掉的划痕。不仅如此，副驾驶的卡扣因行驶也会产生异响。直到我找到了这款软硅胶的卡扣保护套，它是专车专用，按照原车设计，安装非常简单。像这样直接套上去就可以了，装上之后严丝合缝，宛如原车自带。它不仅能起到很好的缓冲作用，手感摸着也更加的舒服，同时再也不怕磕碰 B 柱产生异响和划痕了。如果你也有同样的困扰，同款就在左下角，快给它安装上。